Hello， 大家好，我是红火舅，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野狼的事情啊。我好久没有分享野狼的事情哦，各位不要担心啊，野狼还有很多东西可以分享啊。好啦，那今天来分享什么呢？今天来分享一下，如果你整理的是二手的野狼，那有些东西我觉得你可以少走冤枉路啦，因为这些路我都走过了。那当然，这边指的是化油的野狼啊，如果是喷射的，我就不清楚有没有改善了。好，首先第一点呢，那就是野狼回来第一件事情就是记得去把刹车油换掉。那如果你是老野狼的话，就没有刹车油的问题了嘛。那如果你是碟刹野狼的话呢，建议第一步就先把刹车油换掉啦。第二点呢，就是我们的内链要记得去调整，因为野狼的内链如果没有调整的话，车子骑起来会没力，然后很震，而且如果太久没调的话，还有可能会把引擎弄坏，所以记得内链拿到车的时候要先去调整一下。那之后可能每5000公里、10000公里也要请车行调整一下。那第三点呢，就是假如你的野狼的侧盖有破掉的话，如果你的是空滤那边的侧盖破掉，你可以去找沙漏的，空滤那边的侧盖通常都不会缺啊，还蛮多的，二手侧盖其实还蛮好找的。那如果你破掉是电瓶那边的侧盖的话呢，那我就建议你不用找了，因为就算找到应该也都是破一半的侧盖，所以如果是电瓶那边的侧盖的话，我建议你可以直接买新的了，要不然就是旧的那个破了继续用，等到真的不行了整个掉下来再说。野狼电瓶侧的侧盖是非常容易坏掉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原因就是椅子很容易压到侧盖，会导致把侧盖压破啦。那为什么空滤箱那边的没有这个问题呢？其实空滤箱的也会有这个问题，只是不知道什么电瓶侧这边永远都是会比较严重的。所以说假如你的野狼是电瓶侧的侧盖破掉断掉的话呢，如果不严重的话我就建议继续用，如果很严重的话就再去买新的吧，就不用去考虑买二手的。当然二手的也是有几率找得到的，有些人是买新的没多久之后车子就报废了，然后就有一个超级世界漂亮的侧盖可以捡，那这个就要看运气了。那基本上我是建议直接买新的就好啦，就不用在那边等。那再来是椅子的部分，野狼椅子有个通病就是坐久了前面跟后面它都会有一种翘起来的感觉，所以前面会塌下去，然后后面就皮的，然后前面塌下去，就会一种椅子前面已经往下塌的感觉，然后椅子上面也会有很明显的一个压痕出来。那一般来讲几乎所有的二手野狼都有一模一样的状况啊，所以说你去找二手沙漏椅垫基本上是找不太到的。那再加上野狼因为这个原因啊，所以它的全新副厂椅垫其实蛮便宜的，毕竟耗损率高，基本上副厂新品就会很便宜啦，所以野狼的全新椅子其实也蛮便宜的。假如说你的椅子也有塌陷的问题的话，建议去买全新的副厂椅子来用就可以了。那全新的副厂椅子有个问题是它的橡皮不够长嘛，那你就用胶水再粘一些橡皮上去让它垫起来，这样就可以了。椅子其实有分原厂跟副厂啊，如果是副厂的话基本上就是老野狼的椅子而已，那如果你真的喜欢狼R的椅子的话，你只能去买原厂的，而且狼R的原厂椅子跟老野狼的原厂椅子其实是有一点不一样，但是可以用的，这可能就要靠一点小小的改装啦。那这个一般机车行应该都有办法帮你做到，就算他自己弄也是蛮简单的，就不需要担心，是可以买副厂的直上的。如果你的野狼的油箱有点小生锈的话呢，基本上是可以不用理它的，因为小生锈的话其实大部分的国产档车或这种便宜的档车油箱都会有点小生锈啦。那假如说不要太严重的话，其实可以不要理它，像是我这台野狼其实原本就有点小生锈，但用到现在其实车子也完全没有任何的问题啦。那假如说你车子不长期的话，有点小生锈可能你就要注意了，因为它有可能越锈越大。那如果你是常常在骑这台野狼的话呢，那小生锈你就可以不用管它啦，就是你就骑，然后把汽油滤芯换掉，这样就可以了。基本上那些小生锈不太会影响车子的作动什么的。那如果你是喷射的车款的话，那就不一样，喷射车款很容易被小生锈弄到车子发不动之类的。那喷射车管我也没有摸过，所以说我就不予置评。但是车子就是这样啦，你不长期就很容易坏掉，你常常骑其实就不太会坏东西啊。啊，对了，如果油箱真的生锈有点严重的话，或者是油箱有一个很大的凹洞的话，你也可以考虑买二手油箱啦。关于油箱的烤漆的部分嘛，我建议啦，如果它的漆面真的不是太糟糕的话，我真的非常不建议大家用铁热式去喷它，因为喷出来的通常效果不会好到哪去。而且喷出来一段时间之后，那个漆就会开始变质劣化。像我目前这台野狼的油箱喷漆就已经劣化了差不多了啦，
所以铁热是真的还蛮不耐用的，但是刚喷出来的时候效果其实也是可以的啦，但就是耐用性可能就没有一般的喷漆好。假如说你的油箱烤漆真的是糟糕到不行的话，我建议你就去买一个新的副厂的，或者是就去把油箱拿去重新烤漆啊，就不要自己弄了。车架有些地方会小生锈嘛，那其实这些小生锈的地方你可以用油漆笔去补它啦。那要怎么补呢？你就先拿那个铁刷子，但是小只的，不要拿大只的，轻轻的把那个生锈的地方给它稍微刷掉，然后再拿油漆笔去把它涂上去就可以了。或者是拿菜瓜布也可以啊，拿菜瓜布稍微加清水稍微刷一下，然后刷完之后再用油漆笔涂上去，这样就可以了。就像这样涂一涂就蛮好用的了。在第九点，就是野狼这台车有很多电镀的地方啊。那这些电镀的地方呢，我完全不建议你喷铁热丝上去重新喷漆，像是把它喷成黑色或喷成白色，完全都不建议，因为这东西非常容易掉。电镀过的东西在喷漆是非常非常非常容易掉的，除非拿去给人家喷砂，喷完砂之后再喷，那就不会掉。可是你那些钱可能都够你买新的可能灯蛾啊、后涂除了。所以一般也不会建议这样用。一般的电镀膏推完之后啊，你再喷上一些透明漆就可以了，像是铁热丝那种透明漆就可以了，通常就可以保持蛮久蛮好的。加上如果你车子常常在骑的话，基本上也不太会说水汽黏在上面黏很久啦，那就比较不容易生锈，但是还是会生锈哦。电镀的地方其实也不太会生锈，加上你有在骑的话，其实车子说真的耗损率反而会比没有在骑的耗损率还要少啦。再来呢，排气管的部分呢，我觉得排气管的部分就可以直接拆下来，重新刷一刷，重新喷耐热漆了啦。那为什么呢？因为排气管不管怎么样都会生锈，但是排气管生锈面积会越来越大。那等到大到一定的程度之后，你就把它拿下来，重新刷一刷，重新喷漆之后，排气管大概又变回只有头段那个地方会生锈而已。那这样子排气管就会美观非常非常多啦。所以说排气管的部分就可以直接拆下来做处理了啦。那再来是有些人会想把引擎从白色的喷到黑色的嘛，因为很多人都想改咖啡瑞车，咖啡瑞车的引擎通常都是黑色的。那我这边的建议是，如果引擎直接喷耐热漆的话，其实是不会掉漆的，但是漆面不会比原厂的好看。原厂那个漆面真的是还算不错啦。那原厂野狼的引擎漆面耐用度，我觉得也是还算蛮好的。目前我看到现在用了十年左右的野狼漆面都没有太明显的掉漆的痕迹啊，算是还不错吧，我觉得。但引擎的漆面也是一样，除非你真的是漆面很糟糕、很糟糕、很糟糕，才会建议你去重新喷漆啊。要不然，引擎的漆面其实我完全不建议重喷的，因为引擎那种耐热漆喷出来效果就已经比一般的铁热丝还要差了。那一般的铁热丝的喷出来效果就已经没有好到哪里去了，所以说。耐热漆喷出来效果通常都不会好看啊，就是你会觉得引擎就重喷过雾雾的而已，不会有那种黑色亮亮的感觉。如果说它黑色亮亮的感觉的话，我建议就是喷完一层黑色耐热漆之后啊，你再把引擎旁边的两个盖子拿去给人家烤漆烤黑色的，这样子应该就蛮漂亮的了。那如果你说你要直接用那种耐热漆去把它喷得很漂亮的话，其实是有点难啊。那再来呢，如果你是一个追求性能的人，虽然说野狼这台车应该跟性能沾不上边啦，那如果你真的是追求性能的话呢，你建议你可以把前轮换好一点的，而且你可以直接换成改装的17寸轮框。那野狼改装17寸轮框其实还蛮好找的，二手蛮多的，可能不用3000块就可以搞到一组新胎，然后配上一个状况还不错的二手框了。17寸的轮框的优点就是它的性能胎很好找嘛，那你就可以轻松的去找一些性能胎来装在野狼上面，那这样子抓地力也可以大大的提升啦。那再来是野狼传奇 R， 我只有说野狼传奇 R 哦，它的前叉油封其实还蛮好换的，所以说如果前叉漏油的话，应该是可以找到店家愿意帮你换油封的吧？其实也不一定啊。那假如说你前叉漏油的话，其实是可以单换油封的。野狼传奇 R 的油封是比较好换的，因为野狼的前叉其实还分蛮多种的。我遇过的是我这一台野狼传奇 R 的前叉还蛮好换油封的，那加上野狼传奇 R 的前叉性能其实真的还不错，用力刹到底基本上也不会触底。跟其他车比起来，野狼传奇 R 的前叉基本上是算是好用的前叉啦。如果没有什么特别的需求的话，不建议去做前叉的改装，但是可以做调整。那后避震的话，当然就是你想装什么就装什么。好啦，那这就是我稍微整理的一些我整理野狼的时候会遇到的一些事情和一些小心得啦。好的，那整理好的话呢，那就去享受你的野狼吧。
好啦，那这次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麻烦留言、按赞、分享。想看更多汽车相关的影片的话呢，那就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吧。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喽。